近日木村拓哉女儿木村光希晒出了一组游泳照，照片中她身穿蓝色泳装，外搭白色衬衫，长发披肩，笑容明媚，身材也是十分吸睛，马甲线明显，网友直呼这就是漫画身材。如今木村光希只有19岁，却继承了父母的优秀颜值，父亲木村拓哉年轻时颜值简直是完美，甚至有人说日本的美在川端康成的小说里，在前田真三的相机里，在宫崎骏的动画里，更在木村拓哉的眉眼里。母亲工藤静香也可以说是日本颜值的天花板了，如此的结合让木村光希从出道就有了得天独厚的先天条件。他不仅在日本娱乐圈有着超高的名气，因长着一张高级脸更是成为了各大时尚品牌的宠儿，年纪轻轻就登上 ELLA 时尚芭莎等各大杂志，还成了宝格丽的形象大使，走了香奈儿大秀，可见其本人也是相当优秀，果然是未来可期。